你还举报我是吧？你还打人是吧？你还举报我？我这儿留了1米缝了。地基什么意思啊？我建房留了1米缝了。你留，那我没留吗？那也有我的缝啊。什么你留了你留在啊？哪里了？啊！你现在什么意思啊？你为什么要删掉？主要是你看我们家地基这么小，是不是？要是再留个半米的那个流水缝出来，我们家就更小，所以我就没留啊。你家地基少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我辛辛苦苦在这留了1米的缝啊，我就是不想与你有什么关系，你知道吧？啊，我故意留出来的缝啊，你现在还给我占掉了啊？结果你说占就那占就占，占了呗，是吧？反正你家都建好这么大的房子，又不差那什么。你跟我们商量了吗？那跟你们商量什么？你们房子都建好，还用商量不是吗？我家房子大，跟碍着你什么事儿啊？啊，我家房子大是你占我家地基的理由吗？那我们家建房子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哎，这个不要扯了，你父母都同意了，关你什么事啊？我父母同意什么什么我父母对不对同意了？那我给你父母2000块钱，你父母啥话也没说。你们这几个对不对月在外面打工，我们跟你父母说过，我同意我买了2000块钱的礼物上你家门去，你同意也得同意，不同意也得同意。我就已经听父母说了，不然我为什么会知道这个事儿？我为什么会回来？你现在今天我告诉你，不给你这个事儿交代，我让你这房子你别建了。还交代什么？我房子都建好，我花了20万建的房子，你还想咋样？你花什么跟我们有关系吗？